外交部副部长孙卫东、中央军委国际军事合作办公室副主任张宝群12号率团赴雅加达出席中印尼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首次高官会，这也是中国对外建立的首个部长级2+2机制。进入共建命运共同体新阶段的中印尼关系，如何推动构建更为紧密的中国东盟命运共同体？来看分析。据印尼外交部消息，8月13号，印尼外交部亚太非总司长卡蒂尔和印尼国防部国防战略秘书拉姆西共同主持了中印尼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首次高官会。卡蒂尔表示，本次会议标志着印尼和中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翻开新篇章，双方首次举行外长防长联合对话，以加强政治、防务和安全领域的合作。他进一步表示，这次会议是为明年的部长级会议做准备。中方由外交部副部长孙卫东、中央军委国际军事合作办公室副主任张宝群率团。孙卫东在开幕致辞中表示，此次高官会证明中印尼关系日益具有战略意义，体现了两国共同发展的承诺。中印尼2+2机制的合作是继续增进两国政治安全合作、增进信任和友谊的优先平台。中印尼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成立于2023年，是中国对外建立的首个部长级2+2机制。2023年7月，国家主席习近平在成都会见来华出席第31届世界大学生夏季运动会开幕式并访华的印度尼西亚总统佐科时就强调，中方愿同印尼保持经常性战略沟通，加强治国理政经验交流，启动两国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打造高水平战略互信。同年10月，佐科来华出席第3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并进行国事访问。访问期间，双方发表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和印度尼西亚共和国关于深化全方位战略合作的联合声明》中，双方同意建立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进一步拓展高水平战略沟通渠道和政治安全合作对话平台。今年4月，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在雅加达同印尼外长雷特诺举行会谈后，在共同会见记者时也透露，中印尼要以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为平台，提升政治安全合作，在涉及彼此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问题上，坚定相互理解和支持。防务加这个外交这2+2合作机制啊，基本上是存在于呢这个关系比较密切的国家。现在的这个中国和印尼呢，其实是建立了中国历史上的首个就防长加外长的这个2+2这个机制，进一步的拓展了就中国和印尼之间的这高水平的这个战略沟通跟安全合作这个平台，也是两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呢不断深入这个具体的表现。同时呢，也表明了这个双方的这可以说战略互信呢也达到了这个一定的阶段。事实上，发展好中印尼关系不仅符合两国共同长远利益，也在地区和全球层面产生积极深远影响。分析人士认为，亚太是全球经济最具活力的地带，维护这一地区的稳定与繁荣，不仅符合地区国家利益，也有利于全球经济发展。然而，值得注意的是，一段时间以来，菲方蓄意在南海挑衅、蓄谋炒作，美国等域外国家怂恿挑唆、煽风拱火，二者勾结起来，不断导致事态升级，严重威胁地区和平稳定。就在上月底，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国防部长奥斯汀与菲律宾外长马纳罗和防长特奥多罗在菲律宾马尼拉举行2+2会谈。次日，美菲两国海军随即在南海举行海上联合演习，持续搅局南海，推升地区紧张对立。有观点认为，印尼作为东盟最大的国家，虽然和中国有一些海域划界上的分歧，但总体来说，在南海问题上仍扮演着建设性角色。所以，中方希望印尼更多地发挥其作为东盟大国建设性的中间者角色，更好地促进东盟国家早日和中国就南海行为准则达成协议。这不仅对东盟自身有利，对区域内各国都是有利的，也有利于南海的和平稳定。印尼呢，作为呢这个东盟呢这个最大的国家，而且呢也是最大的东盟最大的海洋国家，这个双方呢也有在南海这个维护南海这个稳定的问题上呢，其实有很多的共同立场，包括呢这个印尼方面呢也愿意跟中方一起呢，就是说在这个协商一致的基础上呢，尽快的就这个推行呢这个可以说南海呢这各方行为准则，可以说对这个南海局势的降温会有很大的帮助的，可以发挥一个更加正面、更积极的一个作用的，也是有助于维护呢整个这个南海呢这个局势呢这个平复。深圳卫视注意到，此次中印尼2+2对话首次高官会的举行之时，正值印尼当选总统普拉博沃10月就职的前夕。在中方高官出发赴会的同一日，印尼政府在新首都努山塔拉举行了首次内阁全体会议。会议由印尼总统佐科主持，副总统马鲁夫、当选总统普拉博沃和所有部长参与，讨论了印尼当前的经济问题、明年的计划，包括新政府过渡等。
3月20号，印度尼西亚选举委员会正式宣布，现任国防部长普拉博沃搭档现任总统佐科的长子梭罗市市长吉布兰获得了约58.58%的选票，赢得2月14号举行的印尼总统选举。11天后，普拉博沃就对华展开了一连3天的访问。舆论普遍认为，普拉博沃将中国作为当选总统后的首访国家，充分体现了中印尼关系的高水平，也表明他对发展对华关系的高度重视。近10年来，在习近平主席和佐科总统的战略引领下，中印尼关系迅猛发展，双方共同构建中印尼高级别对话合作机制，形成政治、经济、人文、海上合作4轮驱动新格局。值得注意的是，普拉博沃具有鲜明的务实主义风格和丰富的政党斗争经验。他在竞选时主动向佐科靠拢，以佐科治国方略继承者身份自居。他竞选时又承诺将继续奉行印尼一直以来的不结盟、独立自主外交政策。他表示，印尼尊重所有国家，希望与每个国家建立良好关系，不想加入一个集团来对抗另一个集团。今年5月，普拉博沃在受访时还指出，和西方做朋友不意味着不能与中、印、俄交善。外界也关注奉行平衡外交的普拉博沃在对华政策上将呈现出何种新特点。当时呢，这外界的评论就说了，就是说普拉博沃也是呢首次作为当选总统，而且呢还是首访是中国，这在印尼的这个外交史上也是罕见的。他在这个在与中方领导人会谈中呢，他也是坚定的表示呢，他会呢延续这个佐科总统的对华友好的这个政策。进一步加强与中方的这个合作，共同的维护呢两国的这个核心利益。可以预料，他当选之后呢，进一步呢加强与中方的这个务实合作。此外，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宣布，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将于8月14号至17号访问缅甸，并赴泰国主持澜沧江湄公河合作第9次外长会，出席中老缅泰外长非正式会晤。中国1991年与东盟建立了对话关系。2003年，中国作为域外国家第一个加入东南亚友好合作条约。2013年，中方提出构建更为紧密的中国东盟命运共同体。数十年间，中国和东盟携手迈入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共同应对国际格局深刻演变，双方保持密切高层交往，增进人民相知相亲，睦邻友好深入人心，命运共同体意识落地生根。4月以来，东盟国家掀起一波高层访华热潮。同一时间，王毅也应邀对印度尼西亚、柬埔寨进行正式访问，并主持召开中印尼高级别对话合作机制第4次会议、中柬政府间协调委员会第7次会议。有观察指出，此次中印尼2+2高官会将进一步拓展高水平战略沟通渠道和政治安全合作对话平台，为接下来更高层级外长访长2+2机制铺路奠基，创造更好的条件。而随着中国与东盟国家关系的发展，中国今后将可能与更多对华友好、愿意与中国务实合作的国家建立2+2对话机制，拓宽双方高水平战略沟通和安全合作的平台。中印尼呢，作为这个2个最大的这个发展中国家，可以说是也代表了世界上呢很大一部分群体。那下一步呢，这个中印尼在这个双方的这个战略这个指引下呢，继续呢沿着这过去10年的这个良好、健康的发展轨道，更好的这个落实呢，可以说2国元首的这样一个指示，推动呢这个双方的这个全面战略伙伴关系呢，进一步呢这个提质升级，进一步呢朝着这个人民共同体的这个建设这个推进。这样的话呢，可以说不仅造福于2国人民，而且呢也造福于这个地区，为地区的和平稳定、繁荣与发展呢，可以说带来实实在在的好处。中国和印尼外长访长2+2对话机制举行首次高官会，那您怎么看呢？为什么是现在举行对话呢？主持人好，中国和印尼2+2对话机制是2023年成立的，也是中国对外建立的首个部长级2+2机制。双方呢在这次高官会上就中印尼关系及共同关系的国际问题交换意见。2+2这个词啊，我们经常听到，比如说中美2+2高层战略对话、中缅2+2高级别磋商、中韩2+2对话。2+2呢指的是外交和安全，后面的名称呢才显出不同来。一般来说呢，2+2对话机制是比较高端的，常见于盟友之间，或者呢关系亲密、战略互信程度高的国家之间。当然呢，如果2国间有重大事项需要在外交和安全领域展开协调，也有其他形式的2+2，但是呢，多是对话、磋商什么的。2+2对话机制则表明2国关系稳定，有具体的合作事项要讨论，以便呢进一步拓展高水平战略沟通渠道和政治安全合作对话平台。这样呢，我们就可以理解
中国和印尼2+2对话机制为什么现在启动？第一呢，印尼当选总统普拉波沃将在10月20日举行就职典礼，现任总统佐科呢将交棒。中国和印尼2+2对话机制呢是在习近平主席和佐科总统敲定的，现在呢举行副部长级高官会，具有承上启下的作用。等到普拉波沃总统上台以后，很可能呢就举行外长防长2+2对话机制，中国和印尼的关系呢就加以圆融的对接了，具有连续性，不因为呢这个印尼政府的换届而产生波折。第二，今年是中国和印尼建交75周年，那么在这个时间节点上举行2+2高官会，凸显了两国全方位战略合作关系的重要性和诚恳度。就像印尼外交部官员所说，具有历史性里程碑意义。第三呢，现在的南海很不平静，菲律宾凭借与美国的盟友关系不断的滋事，而且呢，菲律宾和越南也有海警联合演习。在与中国有争端的南海国家中，印尼是大国，分量举足轻重。目前呢，在南海问题上也是比较稳健。中国和印尼的2+2对话机制可能成为稳定南海局势的压舱石之一，使得南海问题呢能够在双轨思路下得到解决，不要区域外势力来干涉挑衅。美国和菲律宾的外长、防长刚刚举行了2+2对话，这与中国印尼2+2高官会有关联吗？美国今后会在亚太、在东盟采取怎样的行动呢？你的观察很敏锐，的确呀，中国印尼2+2高官会与美菲2+2对话呢是密切关联的，因为事关南海安全与和平。中国奉行的是不结盟政策，一般来说呢，对任何国家都秉持平等相待、和平共处原则。但是美国对中国却采取的是围堵和遏制政策，把中国呢当作第一号对手，实施所谓的印太战略。美国的印太战略呢，就是要通过一个又一个的2+2对话机制，把印太国家编织成网来制约中国，在台海、南海问题及经贸、科技等领域制衡中国。美国呢最先展开的是美日2+2对话机制，然后呢是美韩2+2会谈，然后呢就搞出一个美日韩3边合作机制。与此同时呢，有美澳2+2对话机制、英澳2+2，接下来呢就又搞了一个澳英美3国联盟。美国接着拉拢菲律宾，2023年重启美菲2+2对话机制，同时呢还撺掇出韩国和澳大利亚的2+2、日本、菲律宾2+2、日本、英国2+2、日本、印尼2+2、美国、印度2+2、日本、印度2+2。看着一连串的2+2，从东北亚到东南亚，再到澳大利亚、南亚，美国呢编织了一个网络，企图遏制中国。用中国人的话说呢，就是团团伙伙，用一个个双边关系和小三角来阻止中国的影响力。今后美国的印太战略重点呢是针对东南亚，试图分化东盟国家，从而呢在西太平洋形成对华包围圈。美国分化东南亚国家的切入点就是南海问题，要首先挑起南海国家与中国的矛盾，进而呢让东盟国家选边站。美菲加强勾连，菲律宾成了第一个选边站的东盟国家，接着呢就是中菲南海冲突。那么要破美国的图谋，中国就要加强与东盟国家的联系，让美国呢难以插手和破坏。中国和印尼举行2+2对话机制，就是在反制美国对东南亚的干扰挑衅。我想呀，中国一样会首先强化与南海国家的合作力度，不让美国见缝插针。这南海和平了，中国和东盟国家的关系就能够合作共赢，美国呢就会被晾在一边。